接下来呢，办公室同乐会哈，那今天来到是新朋友哦，是1111人力银行公关经理曾仲威，过去也是我媒体业的同业朋友，但是他太年轻了，所以我比较没有跟他一起同事过。那欢迎仲威，谢谢童文姐。好，那今天他来办公室同乐会，要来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最近非常夯的题目，因为上礼拜几乎大家都在谈这个房贷的问题，没错，就是新青安哈。那我们就来看看到底现在上班族买房这件事情对大家来说是有多大的压力，然后大家想不想，还是觉得算了，我这辈子都不可能，我就不想买了。那就来看看哦，因为这个520哦，到目前为止已经要届满，已经满月了，已经满月了。那大家就一直在看新的政府对于在房市这方面到底有没有什么新的措施。那一个当然就是因为薪资我们都没有涨嘛，第二个就是房价实在太高。到底上班族的买房压力有多大？仲威这次要跟我们分享是你们111又有针对这个买房压力做了一个调查，对不对？对，没错。我们调查的时间刚好那时候是五月，就即将要520的时候，所以有询问一下上班族对于买房他们觉得压力有多大呢？那我们有先询问啦，现在哦，上班族大概33.4%他们名下是有房产的哦。其实我觉得比例比我们想象中的高，但是要谢谢妈妈跟爸爸有可能对，但是他们的房贷压力其实也很大，就平均每个月哦大概要缴32,167元的房贷，那占这些上班族他们薪水有超过了72%。等一下，仲威，你们这个有年龄的区间吗？没有，我们就是问所有的上班族。哦，那其实还好，因为很多人到50几岁、60岁都还是上班族啊，没有退休前都算上班族啊。对，但因为现在房贷就是他贷款的年限已经拉高到40年，所以等于说，像我们办公室有些同事现在30几岁买房，但他贷了40年，等于说他到70几岁还要还房贷，对，是一个蛮沉重的压力啦。好，所以哦，刚刚我们有讲到33%的上班族名下有房，然后每个月的房贷金额平均是32,000多块，那占受访者月薪45,000左右的72%。对，所以能够负担的压力确实是过低，所以压力一定大嘛，对不对？没错，我们有问他们，就是满分10分，上班族他们平均的房贷压力大概是7.1分，然后有超过50%以上的人都给出了7分以上的高分，所以真的压力蛮沉重的。好，那我们进一步就来看看，就是那如果是压力这么重，大家为什么还愿意买房呢？就说因为你一定要去从他的他会买房，就代表他还是评估过他的收支状况，所以他觉得他应该是可以负担得起。那还有就是，如果可是就算负担得起，压力还是大嘛。你刚都讲了占了70%，怎么会不大？那既然压力这么大，为什么又会想买房？这个东西我真的觉得蛮想了解的。对，所以我们也问了上班族说，那你们为什么想要买房？那上班族是回答说，他们认为买房主要是因为可以有自己的私人空间，然后另外他们也担心老了之后没有地方可以住，那买房就不用担心这个问题了。然后另外呢，他们觉得如果有房子在手，它是比较安全感、比较有底气的。那同时也有一些人是把房子可能当成投资或者是一种保值的工具，他当成是投资先买。那另外呢，也有部分人当然是因为刚性需求，比如说因为结婚啊，可能不想要跟父母同住，或者是生了小孩，那原本自己租屋，但是租屋处太小了，有了小孩不方便，所以觉得还是必须要买房子。所以你看哦，其实前三个就是买房的这个原因，前三个竟然不是为了投资。我还以为有很多上班族会觉得说，我买个房子不管怎么样我可以保值或是当个投资这样。我觉得那是有闲钱的人才能当成投资，有闲钱的人才可以这样子。大部分辛苦的上班族当然还是以自住的需求为主。所以即便哦，就是刚刚讲到的有34%的人他是有房产，但是有66%的人虽然没有房产，但他们当中又有60%的人是希望能够来购置房产的。好，那我们再来看看的就是主计处它也有一个收支调查的统计，这个部分又可以让我们理解到什么呢？
好，其实根据经常性薪资的平均调查出来是43,099元，对，那连续三年都已经是负成长了。嗯、那我们刚才有提到，对于上班族来说，他房贷的占比大概占了他薪水的72%，等于说，我们简单下了一个标题叫“难安居”，然后不乐业，因为房价太高，可是薪水都没有涨，所以对于上班族来说，买房是一个非常非常辛苦的事情。嗯，对。哎，我真的很好奇，你们做出来的这个调查，就是每个月的房贷占他们的收入72%，这个不知道在理财专家的眼中看起来，这是不是一种风险过高的？确实是哦，因为像通常哦，可能专家们会建议，就是房贷你负担在你薪水的可能1/2已经是极限了，对，我记得最好是1/3。我记得以前都说3-5啦，对，所以就是一半已经是极限，但现在已经到70%以上。没有，这个有两个，这个当然有两个原因哦，其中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你要看你的头款付多少嘛。那现在其实让大家贷款的额度越来越高，但是当然你如果时间拉长，你还是每个月摊还可以低一点啊，是，所以这个东西就很难讲到底好还是不好。就像我们待会要再继续聊下来，就是新青安。那这个新青安政策上个礼拜其实大家讨论的非常非常的多。那很快的请这个钟慧跟我们讲一下新青安的几个重点。好，就是他现在贷款可以到1000万，对，然后他年限可以拉长到40年，对，然后前5年是宽限期，等于说只要缴利息不用缴本金，所以对于年轻人来说，他们好像会觉得比较可以负担。对，然后利率1.775%也是目前最低的，然后年满18岁就可以，没有年龄上限。但是这个真的这个上路哈，新青安这个上路之后会有哪些影响，或现在目前看来实际在影响，以及上班族怎么看？待会来我再继续请教。刚刚这个我们的来宾仲威，他是11人力银行关经理曾仲威，他在讲说哦，真的很勇敢，是什么呢？就是他接下来要分享的几个上班族买房子的案例，这真的是听得让我觉得，对，就是除了勇敢之外，没有别的形容词可形容。刚好讲到这个新青安，上路之后呢，几个重点哦，第一个就是最高可以贷到1000万，第二个就是宽限期拉到5年，所以在5年之内只要缴房贷哦，贷款的部分、利息的部分不用本金哦，然后整个贷款年限可以拉到40年，所以确实买房的用新青安在从去年，这应该是去年下半年。对，2023年8月，对，登场到现在，确实有蛮多上班族是利用新青安去买房吗？你们的调查是这样？对，因为他一开始推出的时候，算是申贷的件数大概就是几千件，对，然后到今年的2月还是3月吧，就已经变成几万件了，所以其实成长幅度还算蛮快的，对。然后刚有跟同仁姐分享到，我们那时候就有询问一些个案，那其中一个就是快要满30岁，还没有满30岁的一位姓范的先生，那他主要的工作是做外送，对，然后他说他每个月大概可以赚3万多块，那他买了房子嘛，大概在中立这边，然后妈妈有赞助他一些头期款，然后他自己有一些存款，所以凑足了头期款，他就在龙潭买了一个透天，然后呢他买下来之后，前5年刚说宽限期，所以他大概利息就是还2万多块，那他3万多块的薪水还算可以负担，可是5年过后，当他宽限期过了，他需要连本带利要还每个月4万多块，等于已经超过他的薪水了，他薪水还不够付这个房贷，所以他就变成说，他除了当美食的外送员之外，他还努力接单啊，然后开始做电商，然后到处接打工，然后目前就是每个月大概可以帮自己多1万多块的收入，所以等于如果他宽限期过去了，然后他缴房贷的连本带利一起还，要吃掉他全部的薪水，这真的是蛮恐怖的哈。那我必须说，最近因为大家讨论很多，当然有一部分是说这个新青安的这个1000万的这个，因为新青安其实它的条件还蛮宽松的啦，对，所以就是有在讨论说，哎，是不是有人其实是用人头的方式拿这个就是真的不是在
要买房子或者什么，就是说拿这个钱去做别的事，这是一个。但其实市场上更多担忧的恐怕是在五年的宽限期之后会出现什么样的状况，因为会有很大的一批人也许会面临他付不出这个钱的问题。那甚至还有一些这个专家，他可能是觉得说这甚至是用一些比较不好听，甚至像说是这种会断头啊，或者说这个其实可能是这个像毒品一样的，万一让青年朋友们现在一下子就投入，可是之后不知道该怎么办，这样子用这种更严重的情况来形容。那所以政府可能确实新签的部分要做调整，但我们看现状是真的蛮多人来做。那刚刚你讲那个是因为不到三十岁，真的蛮年轻的，对，而且他的工作来说其实都是以打工为主，对不对？对，它不算是一个稳定的收入，对，不是稳定的收入，所以这真的是我觉得是需要来思考的。那其他的呢？其他的案例呢？好，另外一个我们分享，他也是用新青安买房，那他比较好一点点，因为他是为了要结婚，所以他跟另一半讨论说，他们觉得结婚还是要有自己的房子，所以就先去买了一个。然后他是买在新北靠捷运站附近的中古屋，但因为房价真的太贵，所以他理想当中的总价只能买到一个就是比他想象中小蛮多的房子，但至少他觉得先求有再求好嘛。然后他一样也是用新青安的方式，所以一开始一个月也是还两万多块，就是前五年这样还两万多块的利息。然后他自己的收入是大概四万多，然后也差不多他五年之后也要还将近五万块，其实高于他的自己本身的薪水啦。对，可能就是真的也是把他薪水全部吃掉，然后女朋友那边可能还要再贴一点点这样。但因为他觉得反正他女朋友也有在工作，所以变成他的薪水全部缴房贷，然后女朋友的薪水来养活两个人。但他们两个有要结婚吗？或者他们两个一定会、就是、结婚？对，他就是以结婚一定会结婚吗？哎呦，这又忍不住要来讲到这有很多的这种男女朋友一起买房，然后结果最后没有结婚要分手，这个问题有多麻烦？哇，那这样到时候他可能真的是欲哭无泪，只能我们对，我们看好他们啦，希望他们真的有情人终成眷属，或者是因本已经吵得不可开交，但为了不想要自己付房贷，所以就勉强还是结婚的。会不会这样子啊？好可怕哦！大家真的，买房跟结婚是人生两大最重要的事情，真的建议大家不要绑在一起吗？想清楚呢，真的想清楚呢，哈。还有一个案子，对，还有另外一个，这个人也很特别。他自己其实是我们三个个案里面收入最高的，对，我有看到，对，他每个月大概赚五六万块以上，因为他自己说他每个月很努力很努力存钱，大概可以存五万左右，而且呢他已经为了买房存了250万的头期款，然后他也是想要跟另一半结婚嘛，所以就是看了很多房子，但他因为自己预期想要比较大的空间，然后所以他发现他比较想买的那些区域平均房价可能就是六七十万一坪，然后尽管他已经存了250万的头期款，我觉得比起很多买房的人已经算是表现很好的了，但是他怎么看他还是买不下去，但是在他犹豫了这么久之后，他发现房价越来越贵，对啊，他现在250万他也付不起头期款了，所以他觉得他只能继续观察。所以你看这三个案例里面啊，就是我们撇开有没有父母帮助这件事情，你刚刚的前面那两个有父母帮助吗？其中一个有，就是龙潭的那个他妈妈赞助了100万啦，对啊，对，所以就是那个他没有稳定，没有就是正稳一个正职的那个嘛，对不对？就第一个吗？第一个、啊、对，没有正职的，因为他的工作外送为主嘛，然后接很多工嘛，对不 对？只有这个是有妈妈的那个协助，好，另外两个是没有妈妈协助。可是这里面看起来工作最稳定，然后这个目前存的钱最多的是不敢买房子，没错，对，所以是要讲什么呢？年轻人就是勇敢吗？我不晓得你自己觉得呢？我觉得对，确实，因为很多年轻人可能觉得，新青安对他们来说是可能是人生唯一买房的机会了吗？我不太确定。对，所以很多年轻人真的是，冲着这一波，可能就觉得啊，
反正船到桥头自然直嘛，我先买。那有没有你们在调查的时候有没有问到，或是你们因为这些案例你们一定有聊过嘛？嗯、有没有人就说，哎、欸，万一他真的付不出来？因为你们都只有写到就是怎么样，会再努力一点啊，或什么？他们有没有想真的付不出来？有，确实，因为我们也觉得，像其中两个人，就是他们五年之后就即将要吃掉自己所有的薪水，可能还不够，还要再。努力打工等等，但他们我觉得年轻人都很乐观耶，他们就觉得没关系，那我就多打几份工，就是我一定可以赚到那样的钱，就他们对自己还蛮有信心的、嗯、我觉得、嗯、对，所以他们觉得好，尽管现在很吃力，但是反正我多努力一点嘛，可能多跑几趟外送，或是我做网拍可能可以赚点钱，他们都觉得自己可以办得到。嗯，好，2023开始嘛，哈，然后现在已经有差不多快要一年的时间，然后今年的案量蛮多的，所以有人就在等2028跟2029，认为说，万一真的有些人在这一波的新青安哦，他们其实到了最后是五年之后开始进入到本金跟利息一起要还，然后受不了，可能就会卖房子或者是什么的，所以那个时候会不会会有蛮多这个案子释出的，我不晓得。有人说炒房族都是怎么玩的，那是因为他有钱啊，会去炒房的人他都有钱啊，可是青年朋友有没有啊？当然如果说有父母亲可以赞助或是先借你一笔钱、嗯、是不用贷款的，那当然是另当别论，对不对？对、哦、其实说到炒房族之前我们有听过、嗯以前大家炒房可能是个体户，就是因为我很有钱，我自己很有钱，让我自己去炒房、嗯、但现在炒房还可以团购，就是很多人是比如说我邀十个朋友、嗯、然后每个人出200万，那这样我们就可以买2000万的房子，然后就到处去买，有这种，我之前有听过有这样的。 对，其实应该这样讲，就是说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想法去买房子啦，就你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嗯、那青年朋友的话，这个因为新青安的政策现在大家讨论的很多，所以我觉得也当然也有一种说法，就是说房价真的是一去不回头，就是有些人想说，哎，我现在刚毕业哈，就是没有什么钱，嗯、哦，那我多努力，很认真的工作，然后多存一点钱，然后看看我可以，就是几年之后我可以买到什么样的房子，然后就很非常努力的这个工作了8-9年之后哦，来看看确实好像有一点存款，可是发现呢，到了那个时候，这些存款还是可能只能买一根柱子或是一个厕所，买个厕所差不多。对，所以就会觉得哦，不管我多努力，我已经很努力了，我已经很努力的存了这么多的钱哦，很努力的工作，结果发现哎、欸，现在那个时候刚毕业的时候只能买一根柱子，哎，怎么多年之后我还是只能买一根柱子？因为房价一去不回头，到底应该怎么办？哈，这个东西真的是大家应该要思考一下哈。那所以你自己嘞？没有，其实刚刚讲到。就比如说8年后、嗯、就还是只能买一根柱子、嗯、因为尤其现在其实物价通膨很高、嗯、所以有可能比如说房贷的利息、嗯、你也会跟着因为通膨、嗯、或者是银行升息啊等等会有一些波动、嗯、所以我觉得年轻人可能当初买的时候也不一定有把这些因素考量进去，所以提到可能很多人等5年后房价会不会崩盘，我就记得我前阵子看到一个新闻，就很多房产专家他们其实是跌破眼镜，因为大部分很多房产专家他们都预言可能今年开始或是去年开始房价应该要慢慢缓下坡，但没有啊，对，但结果房市超出了他们预期、啊嗯、然后他们就觉得哎、欸，好像跟这个新青安是有关系，当然啦、啊、就因为新青安出来所以大家就觉得我可以啊，那当然会，所以还是看2028、2029啊，对，当然也许明后年其实会有一些些的看，就是看到一些些不同的那个，但不晓得你自己会想要，如果就是像你是这样的状况你会敢吗？我先讲，就如果像你们刚刚讲到这些案例，他们其实是他的收入可能是到5年宽限期之后、嗯、你的收入是要全部拿来付房贷，而且可能还不够，你会敢买吗？我说实话我真的不敢、欸、对，我也不敢，因为我之前确实有在看房子，可能就是2-3年前、嗯、然后我也是属于就是刚才我们提到那个明明有250万存款但是一直觉得买不下去，然后现在房价一去不回头的那种人，我那时候看然后就觉得天哪，双北房子真的好贵、嗯、然后就想说现在少子化，嗯，对，然后可能哎、欸，大家也预期未来房价应该会下跌啊，然后想说再等等嘛，再等等、嗯、就没想到就越等房价越
越高，现在真的是买不下去，没办法。好，所以哦，就是没关系啦，我觉得这个东西就是你任何时间来讨论它的问题都是一样的，就是你不管过几年来讨论也都还是一样，就是房贷压力很大，或是或是这个薪资不涨啊，那这感觉好像过去几年我们一直不停地在重复这样子一个话题。那所以我们就来看看这个后续会怎么样的一个演变啦，但我个人呢是觉得，就是如果这个算起来这个压力是这么大的，然后或是你预期到你的收入你这个预期的收入不是你可以完全掌控的，没错。比如说我多打几份工这件事情，其实你还是要看那时候的状况，经济的状况，整个社会的景气的状况，对不 对, 对？不见得你想要多打几份工就。还有人说网拍啊，我真的不晓得大家做网拍到底可以赚到多少钱哈、哦，就是。你赚到钱其实也是非常少，而且你要付出非常多的时间，所以这个东西其实还是要去思考一下。青年朋友当然有一个这样的机会会让你有个梦想很好，可是需要去看的东西还是蛮多的。但我想很多青年朋友可能会觉得说没关系，我就卖掉就好了，对不对？我就卖掉，我也没有什么损失。对，或许。但如果是那些要结婚、因为以结婚或是有小孩为前提的人、那到时候他们还是得回去租屋吗？或者是 对我觉得生活也是一大问题了、就是说真的，如果你不是一个人的话、你可能要稍微考虑到，万一真的到时候付不出来，你们家庭会受到多少的压力，然后你有什么样其他的备案，对不 对, 对，好，可能要思考的部分多一点。好，那今天非常感谢一一人力银行公安经理曾仲威来跟我们聊聊，聊到房子的事情就觉得怎么办，压力好大，大家努力加油啦哈！谢谢仲威，谢谢，也谢谢大家。今天礼拜一哦，港巴队啊，又是新的一周开始，这么热，多喝点水，不然的话真的是礼拜一就已经非常的 blue 了哈，然后这个身体不舒服又会更 blue。希望大家都能够度过这个炎炎夏日带来的不舒服哈，非常感谢仲威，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工作开心点哈，明天早上同一时间我们再会，我是童文，拜拜，拜拜，就爱点你 UFO。